我听你妈妈说最近在跟你相亲呢，怎么样？有进展吗？爸，我就不能找个自己喜欢的吗？这么说，你已经有自己喜欢的人了？我不想过被安排好的生活，我也不想要一眼就望得到头的日子。嗨，当父母的都是这样，不希望自己的孩子走弯路。我们这代人啊，过去吃了不少苦，所以也养成了一些坏毛病。做什么事情都喜欢计算得失，这就有了门户之见。总觉得爱情、婚姻要条件对等，经济匹配。你妈妈为你好，这没错。我不是故意要跟妈妈对着来，我只是想在自己的事情上有我的自由。芊芊，嗯，你能跟我说实话吗？你是不是还喜欢姓宋的那个男孩？嗯，难怪你妈妈那么生气呢。她肯定不会同意的。那您呢？您也会反对吗？说实话，我有点担心。你妈妈的脾气你是知道的，她会不惜一切代价阻止你们两个人在一起。芊芊，爸爸真的不希望我们这个家庭因为这件事情破裂。我说你怎么报考本地的学校？原来是那个小混混没有考上大学，你留下来陪着他，在这偷偷谈恋爱。你让我太失望了。你为了这个小混混，这个小流氓，你来欺骗父母，你连前途都不要了。妈，他不是你说的那样。一个旷课打架，连大学都考不上的人，他能怎么样？亲亲，我告诉你，你们俩在一起，我绝对不允许。如果你不听话，你觉得这个人比家人都重要，那你就做一个选择，你要不然选择这个家，你要不然就跟着那个小混混。妈妈，吃饭是要讲规矩的。首先呢，身子要坐端正，要扶着碗，一勺一勺，不要出声音。喝完了汤，然后把饭放好。一道菜，筷子伸出去，不能连续超过3次。夹你身边的，不要把菜翻来翻去。记住了？记住了。妈妈给你怎么说来着？女孩子要端庄，要稳重，要听爸爸妈妈的话，要乖，懂吗？风这么大，怎么在里边等？没事，我也刚到。走吧。嗯。
你们一般请假出来，2个小时之内就得归队啊？差不多。之前每次约你，你都是推3阻4的，这次反而很痛快。徐姐，有话直说吧。你之前救过我几次，这次就算是两清了。两清。行，就算两清。先不说这个了，快吃饭吧。徐姐，你说一句，这几天有人想和我和好，现在反悔了，害怕了，就这一句话有那么难说出口吗？不用说了，我知道。你说什么我都接受。两清了。行。当初在走廊上看你那一眼，是我活该。什么？舍不得，放不下你啊！是你在我心里刻下了道擦不掉美丽的疤。窗外的大雨下了一夜，是我落的泪花。时光的跋涉，请给我一直在等的回答。还剩下你许的承诺，还算吗？那剩下我许的愿望是你啊。自身考虑队人已经往外疏散了，快！保卫队，保卫队，退后，从最后。刘少保远，里面还有人吗？里面还有人吗？董事长还在里面，还劝救他们。大街上算了。小心。趴下，先趴下。趴下。来，先出去。快，跟着出去！快，赶紧
跟我走，跟我走！啊！大家散一散啊，让主消毒通道。还有人吗？里面还有人没有？ 开水！开闸！许清，你们到底熟不熟嘛？你告诉我嘛！你说嘛，许清，告诉我一下嘛！啊，其实也不是很熟。哎，没关系，我可以自己来。你把他电话给我，微信也可以。你要干嘛呀？这么帅的消防员哥哥又救了我的命，我当然要追了。你快把他电话给我，求你了啊！拜托拜托拜托！ 通讯录最后一个，最爱你了。等我追到他，一定请你吃大餐。哪儿？这儿。通讯录最后一个。等我一下，我现在给他打电话啊。喂，你好，我是你刚刚救的那个长头发穿黑裙子的女生，你记得吗？没印象。没关系，下次我们再见你就有印象了。你救了我的命，我想请你吃个饭。不用。那我们喝杯东西。这男的挺有意思啊。还追吗？当然啦。 我有直觉，他一定是个好男人。像萧逸霄那种渣渣，我也就年轻的时候眼瞎才看上他。你等着，我一定会追到他的。走。预备，把水袋铺展，注意接口啊，别失误。老姜。 哎，站上。杨池呢？杨池他健身房。行，继续。好。来，我们再来一遍。失眠了。嗯。哎呀，你说这人啊，他儿子4岁的时候就让人贩子拐走了，
老婆2个月前又得病，因病去世。这2口子呢，起早贪黑攒那点钱，卖包子就攒那点钱，又赶上批头批暴雷，赔的血本无归。唉，有的时候啊，有可能对他来说，死了就是比活着容易。哥，你说我这到底是啊？我每个人对生命的定义不一样，做的选择也不一样。你尽到了你的职责，那你心里面呢，就不要有愧疚。有些人只是在那个当下被困住，而我们要做的，就是给那些受困者多一个选择，活下去的选择。毕竟有些人过了那个困境，就会选择生，不是吗？哎，我是真羡慕你啊，从来都不会迷茫。我也会有。没人是钢铁一块，怎么会不迷茫、没困惑呢？苏叶，我们很好吧？这次就算是两清了。哎，亲戚，怎么了？你哥没在？想找我聊人生了是吧？快来吧，我今晚这头牌就陪你了啊！好嘞。叶子，叶子，哎，把这2瓶端过去。哎，这房间给我了啊！等会儿朋友来直接带这边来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 詹总，你这一个人占我这么大个房间，有点不合适吧？哎，我给你换个房间，我再给你找几个小哥哥，给你热热场子，啊！滚！我要的小哥哥你找得着吗？小瞧我是吧？什么样的小哥哥我给你找不来啊？肖总这是要做不正经生意啊？我给你介绍对象有什么不正经的？哎，你这今天来你也不跟我说一声。你怎么也来了也不跟我说一声？我也不知道你在这儿。啊？行，俩大神，我请不走。哎，服务员，拿杯水。进去呢，我在楼下看见他车了。他没上来啊？他还没到啊？
今儿可真是啊！哎，我给你解释一下，今儿真是巧了，他俩都不是我叫来的。庆庆来啦。坐。小饶，干嘛呢？约人。一晚上捧个手机，跟谁呀？啊，如胶似漆，七上八下的。单聊，我约他吃宵夜，他居然拒绝我。我又发了好多条，他回都不回。这男的也太狠了。你知道我多不容易才打听到他什么时候休息吗？我错过这次又要等。哪个男的呀？让你这么热脸贴冷屁股？我高兴，喜欢就追，怎么了？你们男的不都这样？凭什么我们女的不行啊？对吧？行行行，没说不行啊。哎呀，他答应接我了。一惊一乍的。哟，干什么呢？我得去约会了，没有时间陪你们了。什么人让你这么上心？消防员，救过我命的，而且有一个非常好听的名字叫宋燕。我先走啦。我去洗个手。你还好吗？这什么味儿啊？你来，不是这网上说哈，腌1个星期，这不到1个星期怎么臭成这样？不是你这盐是不是放少了呀？你不干事，干事。不会这本来就这么臭吧？啊？净瞎扯！这桂鱼挺贵的，你就糟蹋吧你。反正你吃吧，我绝对不吃，太臭了。呦，太臭！那是谁一开始说榴莲太臭了，一辈子都不会吃？又是谁后来越吃越有瘾，越臭越吃？你怎么那么烦人呢你？不闹了。哎，那个燕在干嘛呢？都上了嘛。他昨天去找那个沁沁了吧？这孩子怎么救？看来不能这样了，我们必须对他严厉点。什么意思啊？该训斥就得训斥，给他做出严格规定，今后不准再去见那个沁沁了。你说回回见，回回伤心，见他干嘛？说的对。现在找他说去。走，我跟你一块儿去。好。这样，你出去啊？有事儿啊？啊，你舅舅有话要跟你说啊，说吧。不是，什么话？什么东西这么臭啊？对，我就要说这个事儿了。就这个臭鳜鱼啊，确实很臭，都臭出芬芳了。你看，就这啊？哎，你是要去哪儿啊？出去走走。哦，对，出去透透气。今天夜色很美，空气也很好。舅，喝酒了？喝了一点点。啥时候回来啊？哎，不说呀，
我一男的都没收这些的，苗子你亲自上，我都教你了。什么你教我？跟你说好了，你说的。哎呀，行，怎么回事？我演示的还不错吧？来，没用啊！这，我不进去臭死了。换衣服带你溜溜弯，让屋里散散味儿。再来一杯。把老板那瓶阿贝火龙给我。再来。酒。好了，来，我这瓶火龙拍卖会上拿回来，你们尝尝。自己喝吧。庆庆怎么还不回来？他不能又走了吧？去看看。哎，叶子，怎么了，老板？你去女卫生间看看我们那朋友在吗？他刚在吧台一个人喝了几杯酒，现在已经走了。啊？刚走。庆庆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走。师傅，蓝轩公寓，慢点开。倩，你这是借酒消愁呢？不，壮胆。啊？跟我走。师傅，去五房街。刚才那位先生不是说去蓝轩公寓吗？五房街，我要去那儿，谢谢。好的。他这不是回自己家，还真让你给说准了。谁啊？宋嫣，宋嫣，是你？哎，你干什么呀？你知道现在几点了？哎，你站住！哎，现在几点了？你知道吗你？啊？
宋烨，宋烨，你睡了吗？宋烨，是我。你别敲了，我哥不在。那他去哪了？他跟别人去约会了，今晚不回来。你走吧。哎，感觉要死了，或者一点意思也没有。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你还好吧？哎，要不你坐会儿。这是我哥的鞋，他忘收了。哎，哎，你干嘛呀你？你有病吧？哎，你哥，你看呢，在我们家发酒疯。跑这儿来干什么？不好意思啊，他喝多了发酒疯。走，回家。你站住！你去哪了？跟一姑娘出去了，你认识？叫什么来着？哦，姓詹，叫小饶。哎，许沁，你干嘛呢？你凭什么在这跟我闹？走了，跟这种人有什么可说的？也不看他配不配得上你。回家，走。对，配不上我，你就是配不上因为我喜欢你，比你喜欢我多。我不善交际，不喜欢结交朋友。金融、律师、管理，很多职业都不适合我。只有医生，学好专业就行，不用担心失业，我能养活自己。我回了国，我从家里搬出来，我在计划，一点一点，不再用家里给的钱、家里给的东西了。我在想，怎么样才能让爸爸妈妈不生气、不反对、不要不认我这个女儿？可能好好学好专业，快点成为一流的、著名的外科医生。他们就能从其他方面认可我，感到骄傲自豪一点，就能纵容我一些。可你呢？你做过什么，宋烨？你为喜欢我做过什么？我问你，你
你为喜欢我做过什么？是，我不停在靠近，我不停在犹豫，我反反复复，我迟疑软弱，我看不到希望，我害怕。你从来没有为我们两个在一起做过哪怕一丁点的努力，从来没有。我说对了，是不是被我说对了？啊，宋叶，我是不是说对了？你没有那么喜欢我吧？你是不是不够喜欢我？要不然怎么可能一点尝试都没有？你都没有想过靠近我？你这样的人，我凭什么要走向你？你只会站在原地，等着我来找你，哪怕看到我摔倒了，你也不过来扶我一下。你这样的人，我凭什么？我凭什么要去找你？是。我自私，我很自私，对喜欢的人我也自私。我就是要看到你付出了，我才肯走向你，不然我失去一切了，你还是站在原地，我怎么办？是我不纯粹。是我要计较，是我想要你也付出，我也想要你朝我的方向走一步。但你为什么不过来，宋叶？你为什么不过来？你为什么不过来？你的喜欢我根本感受不到，肯定没有那么喜欢。你是不是没那么喜欢我？你是不是没那么喜欢我？你肯定没有那么喜欢我，没有那么喜欢，为什么要说那样的话？为什么要说你对我是要命的喜欢？我当真了，我当真了呀，宋叶，我当真了，我当真了呀！起来。我告诉你。不会再朝你走了。不会了。哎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陈淼。看落日缓缓下坠，坠入你的眼泪，我的心扉。最后一缕余晖，星星分离去追，不愿从前的明媚都作废。感谢你穿过夏
世间喧哗，在我心里住下老一身伤疤，都没想过害怕。当我向你迈出坚定步伐，请你给我回答，等我问家，有属于我的吗？灯火里，烟火中，守一个个家，远眺着热闹喧哗。相拥的、破碎的，都是注定的吗？人生倘若是谎话，高楼里街巷中，多努力的人啊，愿你让生活开花。再会的、永别的，只爱过路人甲，但愿你平安到达。不问路尽头在哪，值得吗？活着就是一种伟大。哪怕如尘土随长风飘洒，找寻幸福的解答。那青春里落单的人啊，是否找到他？热烈的赴约在永远不落的盛夏。勇敢的人能单枪匹马，跨过深渊和悬崖，痛也可，去也罢。